曰：今日乃凶神值日，不可去。明日大利，宜用虚亥时。部命张辽、高顺引3000军马，安排小车1辆，我亲送至200里外，却使你2个送去。次夜2更时分，吕布将女以棉缠身，用假包里附于背上，提戟上马，放开城门，不当先出城。张辽、高顺跟着，将刺到玄的寨前，一声鼓响，关张2人拦住去路，大叫休走！不无心恋战，只顾夺路而行。玄的自引一军杀来，两军混战。吕布虽勇，终是服一女在身上，只恐有伤，不敢冲突重围。后面徐晃、许褚皆杀来，众军皆大叫曰：不要走了！吕布不见军来太急，只得仍退入城。玄的收军，徐晃等个归寨，端地不曾走透一个。吕布回到城中，心中忧闷，只是饮酒。却说曹操攻城2月不下，忽报河内太守张扬出兵东市，欲救吕布，不将杨丑杀之，欲将头献丞相，欲被张扬心腹将虽固所杀，反投大城去了。操闻报，即遣使唤追斩虽固。因聚众将曰：张扬虽性自灭，然北有袁绍之忧，东有表秀之患，下邳久为不克。吾欲舍不还都，暂且息战，何如？荀攸即止曰：不可！吕布屡败，锐气已堕。君以将为主，将衰则君无战心。彼陈宫虽有谋而驰，今不知气未复，公之谋未定，作速正之，不可擒也。郭嘉曰：谋有一计，下邳城可力破，胜于20万师。荀彧曰：莫非决疑，似之水乎？嘉笑曰：正是此意。操大喜，即令军士决2河之水。曹兵皆居高原，坐视水淹下邳。下邳一城，只剩得东门无水，其余各门都被水淹。众军飞报吕布，布曰：吾有一棉马渡水如平地，又何惧哉？乃日与妻妾痛饮美酒，因酒色过伤，形容消减。一旦取镜自照，今曰：吾被酒色伤矣。自今日始，当戒之。遂下令城中，但有饮酒皆斩。却说侯成有马15匹，背后曹人盗去，欲献与玄德。侯成知觉，追杀后，曹人将马夺回，诸将与侯成作贺。侯成酿得5、6壶酒，欲与诸将会饮，恐吕布见醉，乃先以酒午平议不服，禀曰：托将军虎威，追得失马。众将皆来作贺，酿得些酒，未敢善饮，特先奉上委议。布大怒曰：吾方进酒辱却酿酒会饮，莫非同谋伐我乎？命推出斩之。宋宪、魏续等诸将俱入告饶。布曰：故犯无令，理何斩首？今看众将面，且打100。众将又哀告，打了50被花，然后放归。众将无不丧气。宋宪、魏续至侯成家探视，侯成泣曰：非公等则无死矣。宪曰：不止恋妻子，视吾等如草芥。许曰：君为城下，水绕壕边，吾等死无日矣。宪曰：不无人无义，我等弃之而走，何如？许曰：非丈夫也。吾若情不献曹公。侯成曰：我因追马受责，而不所以事者，赤棉马也。汝2人果能献门情布，吾当先到马去见曹公。3人商议定了。是夜侯成安至马院，到了那匹赤棉马，飞奔东门来。魏续便开门放出，却佯作追赶之状。侯成到曹操寨，献上马匹，备言宋宪、魏续插白旗为号，准备献门。曹操闻此信，便押榜数十张射入城去。其榜曰：大将军曹特奉明诏征伐吕布，如有抗拒大军者，破城之日，满门诛戳。上至将校，下至庶民，有能请吕布来献，或献其首级者，众加观赏。唯此榜谕各以知悉。次日平明，城外喊声震地。吕布大惊，提戟上城，各门点视，责骂魏续走透侯城，失了战马，欲待治罪。城下曹兵望见城上白旗，竭力攻城，不只得亲自抵敌。从平明直打到日中，曹兵稍退，不少弃门楼，不觉睡着在上。
宋宪赶退左右，先到其画戟，便与魏续一齐动手，将吕布绳缠索绑，紧紧扶住。不从睡梦中惊醒，急唤左右，却都被二人杀散，把白旗一招，曹兵齐至城下。魏续大叫，已生擒吕布矣。夏侯渊尚未信，宋宪在直下吕布画戟来，大开城门，曹兵一涌而入。高顺、张辽在西门，水围难出，为曹兵所擒。陈宫奔至南门，为徐晃所获。曹操入城，即传令退了所决之水，出榜安民，一面与玄德同坐白门楼上观。张氏立于侧，提过擒获一干人来。吕布虽然长大，却被绳索捆作一团。布教曰：伏太急，其缓之。操曰：伏虎不得不急。布见侯成、魏续、宋宪皆立于侧，乃谓之曰：我待诸将不保，汝等何忍背反？宪曰：听妻妾言，不听将计，何谓不保？布默然。须臾，众勇高顺至。操问曰：汝有何言？顺不答。操怒命斩之。徐晃解陈宫至。操曰：公台别来无恙。公曰：汝心术不正，无故弃汝。操曰：吾心不正，公又奈何独视吕布？公曰：布虽无谋，不似你诡诈奸险。操曰：公自谓足智多谋，今竟何如？公顾吕布曰：恨此人不从吾言。若从吾言，未必被擒也。操曰：今日之事当如何？公大声曰：今日有死而已。操曰：公如是，乃公之老母妻子何？公曰：吾闻以孝治天下者，不害人之亲；施仁政于天下者，不绝人之嗣。老母妻子之存亡，亦在于明公耳。吾身既被擒，请急救路，并无挂念。操有留恋之意，公进步下楼，左右牵之不住。操起身弃而送之，公并不回顾。操谓从者曰：即送公抬老母妻子回许都养老，怠慢者斩。公闻言，亦不开口，深谨就行。众皆下泪。操以棺椁盛其尸，葬于许都。后人有试探之曰：生死无二致，丈夫何状哉？不从经时论，空负栋梁材。府主真堪敬，辞亲实可哀。白门生死日，谁肯似公台？方操送公下楼时，布告玄德曰：公为座上客，不为阶下囚，何不发一言而相宽乎？玄德点头。即操上楼来，布教曰：明公所患，不过于布。布今已服矣。公为大将，不复之，天下不难定也。操回顾玄德曰：何如？玄德答曰：公不见丁建阳、董卓之事乎？布目视玄德曰：是而最无信者。操令牵下楼一之。布回顾玄德曰：大耳儿，不计辕门射几时耶？忽一人大叫曰：吕布匹夫，死则死耳，何惧之有？众视之，乃刀斧手勇张辽至。操令将吕布缢死，然后枭首。后人有试探曰：洪水滔滔淹下邳，当年吕布受擒时，空如赤绵马千里，漫有方天戟一支。伏虎望宽金太末，养鹰修宝习无疑。恋妻不纳陈宫见，枉骂无恩大耳儿。又有诗论玄德曰：商人恶虎伏修宽，董卓丁原血未干。玄德既之能担负，争如留取害曹瞒。却说武士勇张辽至，操指辽曰：这人好生面善。辽曰：濮阳城中曾相遇，如何忘却？操笑曰：你原来也记得。辽曰：只是可惜。操曰：可惜甚的。辽曰：可惜当日火不大，不曾烧死你这国贼。操大怒曰：败将安敢入吴？拔剑在手，亲自来杀张辽。辽全无惧色，引颈待杀。曹操背后一人攀住臂膊，一人鬼于面前，说道：丞相且莫动手。正是且哀吕布无人救，骂贼张辽反得生。毕竟救张辽的是谁？且看下文分解。第20回，曹阿瞒许田打围，董国救内阁受诏。话说曹操举剑欲杀张辽，玄德攀住臂膊，云长跪于面前。玄德曰：此等赤心之人，正当留用。
云长曰：关某素知文远忠义之事，愿以性命保之。操直见笑曰：我亦知文远忠义，故系之耳。乃轻视其服，解衣衣之，言之上座。辽感其意，遂降。操拜辽为中郎将，赐爵关内侯，使招安臧霸。闻吕布已死，张辽已降，遂亦引本部军投降。操后赏之。臧霸又招安孙关、吴敦、尹礼来将独昌西未肯归顺。操封臧霸为琅琊乡，孙关等一个加官，令守清徐沿海地面。将吕布妻女载回许都，大犒三军，拔寨班师。路过徐州，百姓焚香遮道，请留刘使君为幕。操曰：刘使君功大，且待灭军封爵，回来未迟。百姓叩谢。操换车骑将军车骤全领徐州。操军回许昌，封赏出征人员，刘玄德在相府左近宅院歇定。次日，献帝设朝，操表奏玄德军功，引玄德见帝。玄德具朝服拜于丹池。帝宣上殿问曰：卿祖何人？玄德奏曰：臣乃中山靖王之后，孝景皇帝阁下玄孙，刘雄之孙，刘弘之子也。帝教取宗族世谱简看，令宗正卿宣读曰：孝景皇帝生14子，第7子乃中山靖王刘胜，胜生陆承廷侯刘真，真生沛侯刘昂，昂生张侯刘禄，禄生沂水侯刘练，练生青阳侯刘英，英生安国侯刘建，建生广陵侯刘哀，哀生胶水侯刘宪，宪生祖义侯刘书，书生祁阳侯刘武，仪生元泽侯刘弼，弼生颍川侯刘达，达生丰陵侯刘不疑，不疑生济川侯刘惠，惠生东郡范令刘雄，雄生刘弘，弘不是刘备，乃刘弘之子也。帝排世谱，则玄德乃帝之属也。帝大喜，请入偏殿叙赎职之礼。帝暗思曹操弄权，国事都不由朕主，今得此英雄之赎，朕有助矣。遂拜玄德为左将军宜城亭侯，设宴款待毕，玄德谢恩出朝。自此人皆称为刘皇叔。曹操回府，荀彧等一班谋士入见曰：天子任刘备为叔，恐无益于民公。操曰：彼既认为皇叔，吾以天子之诏令之，比喻不敢不服矣。况吾留彼在许都，民虽进军，实在吾掌握之内，吾何惧哉？吾所虑者，太尉杨彪系袁术亲戚，唐与2员为内应，为害不浅，当即除之。乃密使人诬告彪交通袁术，遂收彪下狱，命满宠案治之。时北海太守孔融在许都，因见操曰：杨公似是清德，岂可因袁氏而罪之乎？操曰：此朝言义也。融曰：使成王杀赵公、周公，可得言不知耶？操不得已，乃免彪官，放归田里。一郎赵彦愤操专横，上书何操不奉帝旨，擅收大臣之罪。操大怒，即收赵彦杀之。于是百官无不悚惧。谋士程昱说操曰：今明公威名日盛，何不成此时行王霸之事？操曰：朝廷古功尚多，未可轻动。吾当请天子田猎，以观动静。于是拣选良马、民鹰俊犬，弓矢俱备，先聚兵城外。操入请天子田猎。帝曰：田猎恐非正道。操曰：古之帝王，春搜夏苗，秋显冬狩，40出郊，以示武于天下。今四海扰攘之时，正当借田猎以讲武。帝不敢不从，随即上逍遥马，带宝雕弓、金披剑，排銮驾出城。玄德与关张各弯弓插箭，内穿掩心甲，手持兵器，引数10骑随驾出许昌。曹操骑爪黄飞电马，引10万之众，与天子列于许田。军士排开围场，周广200余里。操与天子并马而行，只争一马头。背后都是操之心腹将校，文武百官远远侍从，谁敢近前？当日献帝持马到许田，刘玄德起居道旁。帝曰：朕今欲看皇叔射猎。玄德领命上马，忽草中赶起一兔。
玄德射之，一箭正中那兔，必喝彩。转过土坡，忽见荆棘中赶出一只大鹿。必连射3箭不中，故谓操曰：轻射之。操就讨天子宝雕弓，经劈箭，扣满一射，正中鹿背，倒于草中。群臣将校见了金劈箭，只道天子射中，都踊跃向地呼万岁。曹操纵马直出，遮于天子之前，以迎受之。群皆失色。玄的背后云长大怒，踢起卧蚕眉，睁开丹凤眼，提刀拍马便出，要斩曹操。玄的见了，慌忙摇手送目。关公见兄如此，便不敢动。玄的欠身向操称贺曰：丞相神射，是所罕及。操笑曰：此天子鸿福耳。乃回马向天子称贺，竟不献海宝雕弓，亲自悬带。围场已罢，宴于许田。宴毕，驾回许都。众人各自归歇。云长问玄德曰：操贼欺君罔上，我欲杀之，为国除害，兄何止我？玄德曰：投鼠忌器。操与弟相离只一马头，其心腹之人，周回勇士，吾弟若逞一时之怒，轻有举动，倘事不成，有伤天子，罪反作我等矣。云长曰：今日不杀此贼，后必为祸。玄德曰：且宜密之，不可轻言。却说献帝回宫，细谓伏皇后曰：朕自即位以来，奸雄并起，先受董卓之殃，后遭绝嗣之乱。常人未受之苦，吾与汝当之。后的曹操以为社稷之臣，不义专国弄权，擅作威服。朕每见之，备若芒刺。今日在围场上，呻吟呼喝，无礼以及。早晚必有一谋，吾夫妇不知死所也。伏皇后曰：满朝公卿，据实汉禄，竟无一人能救国难乎？言未毕，忽一人自外而入，曰：帝后休忧，吾举一人，可除国害。帝视之，乃伏皇后之父伏绾也。帝眼泪问曰：皇仗义之操贼之专横乎？绾曰：许田射鹿之事，谁不见之？但满朝之中，非操宗族，则其门下。若非国戚，谁肯尽忠讨贼？老臣无权，难行此事。车骑将军国舅董承可托也。帝曰：董国舅多负国难，朕公肃之，可宣入内，共议大事。绾曰：陛下左右皆操贼心腹，倘事机泄露，为祸不浅。帝曰：然则奈何？绾曰：臣有一计，陛下可制衣一领，取玉带一条，密赐董承，却于带衬内缝一密诏以赐之，令道家见诏，可以昼夜画策，神鬼不觉矣。帝然之，伏绾此出。帝乃自作一密诏，咬破指尖，以血写之，按令伏皇后缝于玉带紫锦衬内，却自穿锦袍，自系此带，令内史宣董承入。承见帝礼毕，帝曰：朕夜来与后说罢何之苦，念国舅大功，故特宣入慰劳。承顿首谢，帝引承出殿，到太庙转上功臣阁内。帝焚香礼毕，引承观画像，中间画汉高祖容像。帝曰：吾高祖皇帝起身何地？如何创业？承大惊曰：陛下系臣耳。圣祖之事，何为不知？高皇帝起自寺上廷常，提3尺剑，斩蛇起义，纵横四海。3载亡秦，5年灭楚，遂有天下，立万世之基业。帝曰：祖宗如此英雄，子孙如此懦弱，岂不可叹？因指左右2辅之相曰：此2人非刘侯张良、散侯萧何耶？承曰：然也。高祖开基创业，实赖2人之力。帝回顾左右较远，乃命谓承曰：卿亦当如此2人立于朕侧。承曰：臣无寸功，何以当此？帝曰：朕想卿西都救驾之功，未尝少忘，无可为次。因指所着袍带曰：卿当依朕此袍，系朕此带，常如在朕左右也。承顿首谢，帝解袍带赐承，密语曰：卿规可系视之，勿负朕意。承会意，穿袍系带，辞帝下阁。早有人报知曹操曰：帝与董承登功臣阁说话。操即入朝来看。董承出阁，才过宫门，
恰遇操来，即无躲避处，只得立于路侧施礼。操问曰：国舅何来？成曰：是蒙天子宣诏，赐以锦袍玉带。操问曰：何故见赐？成曰：因念某旧日西都救驾之功，故有此赐。操曰：解带我看。成心知衣带中必有密诏，恐操勘破，迟延不解。操斥左右，即解下来，看了半晌，笑曰：果然是条好玉带。再脱下锦袍来借看。成心中畏惧，不敢不从，遂脱袍献上。操亲自以手提起，对日影中细细详看。看毕，自己穿在身上，系了玉带，回顾左右曰：长短如何？左右称美。操谓成曰：国舅即以此袍带转赐与吾，何如？成告曰：君恩所赐，不敢转赠，容某别致奉献。操曰：国舅受此衣带，莫非其中有谋乎？成惊曰：某焉敢？丞相如要，便当留下。操曰：公受君赐，吾何相夺？聊为谢耳。遂脱袍带还成。成辞操归家，至夜独坐书院中，将袍仔细反复看了，并无一物。成思曰：天子赐我袍带，命我系冠，必非无意，今不见其踪迹，何也？遂又取玉带检看，乃白玉玲珑，碾成小龙穿花，备用紫棉为衬，缝缀端整，亦并无一物。成心疑，放于桌上，反复取之。良久，倦甚，正欲扶己而寝，忽然灯花落于带上，烧着被衬。成惊视之，已烧破一处，为露素卷，引见血迹。即取刀拆开视之，乃天子手书血字密诏也。诏曰：朕闻人伦之大，父子为先，尊卑之殊，君臣为重。近日操贼弄权，欺压君父，结连党伍，败坏朝纲，世赏风罚，不由朕主。朕夙夜忧思，恐天下将危。卿乃国之大臣，朕之至妻，当念高帝创业之艰难，纠合忠义两权之烈士，铁灭奸党，复安社稷，祖宗幸甚。破纸洒血，书诏父亲，在祀慎之，勿负正义。建安4年春3月诏。董承览毕，涕泪交流，一夜寝不能寐。晨起，复至书院中，将诏再三观看，无迹可失。乃放诏于己上，沉思灭操之计。存量未定，迎己而卧。忽侍郎王子服至，门吏之子服与董承交后，不敢拦阻，进入书院。见承服不醒，袖底压着素卷，为录正字。子服一之，默取看毕，藏于袖中。忽承曰：国舅好自在，亏你如何睡得着？承惊觉不见诏书，魂不附体，手脚慌乱。子服曰：汝欲杀曹公，吾当出手。承泣告曰：若兄如此，汉室休矣。子服曰：无谢耳。吾祖宗世时汉禄，岂无忠心？愿助兄一臂之力，共诛国贼。承曰：兄有此心，国之大幸。子服曰：当与密室同立一状，各舍3族，以报汉君。承大喜，取白卷一幅，先书名画字。子服亦即书名画字。书毕，子服曰：将军吴子兰，于吾至后，可与同谋。承曰：满朝大臣，唯有长水校尉种籍，一郎吴硕士吴心腹，必能与我同事。正商议间，家同入报种籍，吴硕来探。承曰：此天助我也。教子服暂避于屏后。承接2人入书院，坐定察毕，即曰：许田涉猎之事，君亦怀恨乎？承曰：虽怀恨，无可奈何。硕曰：吾是杀此贼，恨无助我者耳。即曰：为国除害，虽死无怨。王子服从屏后出曰：汝2人欲杀曹丞相，我当出手，董国舅便是正见。种吉怒曰：忠臣不怕死，吾等死作汉鬼，强似你阿附国贼。承笑曰：吾等正为此事，欲见2公。王侍郎之言乃谢耳，便于袖中取出诏来与2人看。2人读诏，挥泪不止。承遂请书名。子服曰：2公在此少待，吾去请吴子兰来。子服去不多时，即同子兰至，与众相见，一书名毕。
诚邀于后堂会饮。忽报西凉太守马腾相探，诚曰：只推我病，不能接见。文吏回报，腾大怒曰：我夜来在东华门外，亲见他锦袍玉带而出，何故推病耶？吾非无事而来，奈何惧我？门吏入报，备言腾怒。诚启曰：诸公少待战容成出。随即出厅沿阶，礼毕坐定。腾曰：腾入晋江海，故来相辞，何见惧也？诚曰：见屈暴疾，有失迎候最甚。腾曰：面带春色，未见病容。诚无言可答。腾拂袖便起，嗟叹下阶曰：皆非救国之人也。诚感其言，挽留之，问曰：公谓何人非救国之人？腾曰：许田涉猎之事，吾上气满胸膛。公乃国之至妻，犹自置于酒色，而不思讨贼，安得为皇家救难扶灾之人乎？诚恐其诈，扬惊曰：曹丞相乃国之大臣，朝廷所倚赖，公何出此言？腾大怒曰：汝上以曹贼为好人耶？诚曰：耳目甚近，请公低声。腾曰：贪生怕死之徒，不足以论大事。说罢，又欲起身。诚知腾中意，乃曰：公且息怒，某请公看一物。遂邀腾入书院，取诏示之。腾读毕，毛发倒竖，咬齿嚼唇，满口流血。谓诚曰：公若有举动，吾即统西凉兵为外应。诚请腾与诸公相见，取出议状，叫腾书明。腾乃取酒歃血为盟曰：吾等誓死不负所约。只座上5人言曰：若得10人，大事协矣。诚曰：忠义之事，不可多得。若所与非人，则反相害矣。腾教取冤刑录续薄来解判，检到刘氏宗族，乃拍手言曰：何不共此人商议？众皆问何人。马腾不慌不忙，说出那人来，正是本因国旧城明诏，又见宗皇左汉朝。毕竟马腾之言如何，且听下文分解。第21回，曹操煮酒论英雄，关公传乘斩车胄。却说董承等问马腾曰：公却用何人？马腾曰：见有豫州牧刘玄德在此，何不求之？承曰：此人虽系皇叔，今正依附曹操，安肯行此事耶？腾曰：吾观前日围场之中，曹操迎受众贺之时，云常在玄德背后挺刀欲杀操，玄德以目视之而止。玄德非不欲屠操，恨操爪牙多，恐力不及耳。公事求之，当必应允。吾说曰：此事不宜太速，当从容商议。众皆散去。次日黑夜里，董承怀诏进往玄德馆中来。门吏入报，玄德迎出，请入小阁坐定。关张势力于侧。玄德曰：国就业至此，必有事故。承曰：白日乘马相访，恐操见疑，故黑夜相见。玄德命取酒相待。承曰：前日围场之中，云常欲杀曹操，将军动怒，摇头而退之，何也？玄德失惊曰：公何以知之？承曰：人皆不见，某独见之。玄德不能隐晦，遂曰：舍弟见操僭越，故不觉发怒耳。承掩面而哭曰：朝廷臣子若尽如云长，何忧不太平哉？玄德恐是曹操使他来试探，乃扬言曰：曹丞相治国，为何忧不太平？承变色而起曰：公乃汉朝皇叔，故剖肝沥胆以相告，公何诈也？玄德曰：恐国就有诈，故相视耳。于是董承取衣带诏令观之。玄德不生悲愤，又将议状出示，上只有6位：一、车骑将军董承；二、工部侍郎王子服；三、长水校尉种吉；四、议郎吴硕；五、昭信将军吴子兰；六、西凉太守马腾。玄德曰：公既奉诏讨贼，备赶不犬马之劳。承拜谢，便请书名。玄德一书左将军刘备，押了字，付承收讫。承曰：上容再请3人，共具10亿，以图国贼。玄德曰：切宜缓缓而行，不可轻懈。共议到5更，相别去了。玄德也防曹操谋害，就下楚后援种蔡亲自浇灌，以韬晦之计。
关张曰：兄不留心天下大事，而学小人之事，何也？玄德曰：此非二弟所知之。二人乃不复言。翌日，关张不在，玄德正在后园浇菜，许褚、张辽引数10人入园中曰：丞相有命，请使君便行。玄德惊问曰：有甚紧事？许褚曰：不知，只教我来相请。玄德只得随二人入府见操。操笑曰：在家做得好大事。吓得玄德面如土色。操执玄德手直至后园曰：玄德学朴不易。玄德方才放心，答曰：无事消遣耳。操曰：是见枝头梅子青青，忽感去年征张绣时，道上缺水，将士皆渴。吾心生一计，以鞭虚指曰：前面有梅林。军士闻之，口皆生唾，犹是不可。今见此梅，不可不赏。又执煮酒正熟，故邀使君小亭一会。玄德心神方定，随至小亭，以设尊祖，盘置青梅，一樽煮酒。二人对坐，开怀畅饮。酒至半酣，忽阴云漠漠，骤雨将至。从人遥指天外龙卦，操与玄德览观之。操日，使君知龙之变化否？玄德曰：未知其详。操曰：龙能大能小，能生能隐。大则星云吐雾，小则隐介藏形，生则飞腾于宇宙之间，隐则潜伏于波涛之内。方今春深，龙乘时变化，由人得志而纵横四海。龙之为物，可比视之英雄。玄德久历四方，必知当世英雄。请示指言之。玄德曰：被肉眼安是英雄。操曰：修得过谦。玄德曰：被刀恩必得势于朝。天下英雄，实有谓之。操曰：既不是其面，亦闻其名。玄德曰：淮南袁术，兵粮足备，可谓英雄。操笑曰：冢中枯骨，吾早晚必擒之。玄德曰：河北袁绍，四世三公，门多故吏，今虎踞冀州之地，部下能事者极多，可谓英雄。操笑曰：袁绍色厉胆薄，好谋无断，干大事而习身，见小利而忘命，非英雄也。玄德曰：有一人名称八郡，威震九州，刘景升可为英雄。操曰：刘表虚名无实，非英雄也。玄德曰：有一人血气方刚，江东领袖孙伯符乃英雄也。操曰：孙策借父之名，非英雄也。玄德曰：益州刘季玉，可为英雄乎？操曰：刘璋虽系宗室，乃守护之权耳，何足为英雄？玄德曰：如张绣、张鲁、韩遂等辈皆何如？操鼓掌大笑曰：此等碌碌小人，何足挂齿？玄德曰：舍此之外，备实不知。操曰：夫英雄者，胸怀大志，富有良谋，有包藏宇宙之机，吞吐天地之志者也。玄德曰：谁能当之？操以手指玄德，后自指曰：今天下英雄，唯使君与操耳。玄德闻言，吃了一惊，手中所执持柱不觉落于地下。时正值天雨将至，雷声大作。玄德乃从容俯首持柱曰：一阵之威，乃至于此。操笑曰：丈夫亦畏雷乎？玄德曰：圣人迅雷风烈必变，安得不畏？将闻言施助缘故，轻轻掩饰过了。操遂不疑玄德。后人有诗赞曰：免从虎穴战屈身，说破英雄惊杀人。巧借闻雷来掩饰，随机应变信如神。天雨方住，见两个人撞入后园，手提宝剑，图至庭前，左右拦挡不住。操视之，乃关张二人也。原来二人从城外射箭方回，听得玄德被许褚、张辽请将去了，慌忙来相扶打听，闻说在后园，只恐有失，故冲突而入。却见玄德与操对坐饮酒，二人按剑而立。操问二人何来，云长曰：听知丞相和兄饮酒，特来舞剑，以助一笑。操笑曰：此非鸿门会安用项庄、项伯乎？玄德亦笑。操命取酒与二樊哙压惊。关张拜谢。去余席散，玄德辞操而归。云长曰：险些惊杀我两个。
玄德以落注事说与关张。张问是何意？玄德曰：吾之学朴，正欲使操之我无大志，不意操尽指我为英雄，我故失经落注。又恐操生疑，故借据雷以掩饰之耳。关张曰：兄真高见。操次日又请玄德，正饮间，人报满宠去探听袁绍而回。操召入问之，宠曰：公孙瓒已被袁绍破了。玄德即问曰：愿闻其详。宠曰：瓒与绍战不利，逐城围圈，圈上建楼高10丈，名曰一金楼，积粟30万，以自守战士出入不习。或有被绍围者，众请救之。瓒曰：若救一人，后之战者指望人救，不肯死战矣。虽不肯救，因此袁绍兵来，多有降之者。瓒是孤，使人持书赴许都求救，不意中途为绍军所获。瓒又遗书张燕，按约举火为号，里应外合。下书人又被袁绍擒住，却来城外放火诱敌。瓒自出战，伏兵四起，军马折其大半，退守城中，被袁绍穿地直入瓒所居之楼下，放起火来。瓒无路走，先杀妻子，然后自缢，全家都被火焚了。今袁绍得了瓒军，声声甚盛。少帝袁术在淮南骄奢过度，不恤军民，众皆被反。术使人归帝号于袁绍，绍欲取欲喜，术曰亲自送至，见金弃淮南欲归河北，若二人协力，极难收复。启丞相坐骑图之。玄德闻公孙瓒已死，追念昔日见己之恩，不生伤感，又不知赵子龙如何下落，放心不下，因暗想曰：我不就此时寻个脱身之计，更待何时？遂起身对操曰：术若投绍，必从徐州过，备请一军就半路截击，术可擒矣。操笑曰：来日奏帝，即便起兵。次日，玄德面奏献帝，操令玄德总督5万人马，又插朱灵、陆昭2人同行。玄德辞帝，帝泣送之。玄德到狱，星夜收拾军器鞍马，挂了将军印，催促便行。董承赶出10里长亭来送。玄德曰：国就忍耐，某次行必有以报命。承曰：公宜留意，勿负帝心。2人分别。关张在马上问曰：兄今番出征，何故如此荒肃？玄德曰：吾乃笼中鸟，网中鱼，此一行如鱼入大海，鸟上轻骑，不受笼网之羁绊也。因命关张催朱灵、陆昭军马速行。时郭嘉、程昱考教钱粮方回，知曹操已遣玄德进兵徐州，慌入见曰：丞相何故令刘备督军？操曰：欲结袁术耳。程昱曰：袭刘备为豫州牧时，谋登请杀之，丞相不听，今日又与之兵，此放龙入海，纵虎归山也。后欲治之，其可得乎？郭嘉曰：丞相纵不杀备，亦不当使之去。古人云：一日纵敌，万事之患。望丞相察之。操然其言，遂令许褚将兵500前往，务要追玄德转来。许褚应诺而去。却说玄德正行之间，只见后面尘头奏起，谓关张曰：此必曹兵追至也。遂下了营寨，令关张各执军器，立于两边。许褚至，见严兵整甲，乃下马入营见玄德。玄德曰：公来此何干？褚曰：奉丞相命，特请将军回去，别有商议。玄德曰：将在外，君命有所不受。吾面过君，又蒙丞相君语，今别无他意，公可速回，为我禀复丞相。许褚寻思，丞相与他一向交好，今番又不曾教我来厮杀，只得将他言语回复，令后才夺变了。遂辞了玄德，领兵而回。回见曹操，备述玄德之言。操犹豫未决。程昱、郭嘉曰：备不肯回兵，可知心变。操曰：我有朱灵、陆昭2人在彼，料玄德未敢心变。况我既遣之，何可复悔？虽不复追玄德。后人有诗赞玄德曰：戍兵秣马去匆匆，心念天颜衣带中。撞破铁笼逃虎豹，顿开金锁走蛟龙。
却说马腾见玄德已去，边报又急，亦回西凉州去了。玄德兵至徐州，刺史车胄出营，公彦弼、孙乾、糜竺等都来参见。玄德回家探视老小，一面差人探听袁术。探子回报，袁术奢侈太过，雷薄、陈兰皆投嵩山去了。术声势甚衰，乃作书让帝号于袁绍，绍命人诏术，术乃收拾人马，恭敬御用之物，先到徐州来。玄德知袁术将至，乃引关张、朱灵、陆昭5万军出，正迎着先锋纪灵至。张飞更不打话，只取纪灵。斗无10合，张飞大喝一声，刺纪灵于马下。败军奔走，袁术自引军来斗。玄德分兵3路，朱灵、陆昭在左，关张在右。玄德自引兵居中，与术相见，在门旗下责备曰：汝反逆不道，吾今奉明诏前来讨汝，汝当束手受降，免你罪犯。袁术骂曰：知习边惧小辈，安敢轻我？挥兵赶来，玄德战退，让左右2路军杀出，杀得数军尸横遍野，血流成渠，士卒逃亡，不可胜计。又被嵩山雷薄、陈兰劫去钱粮草料，欲回寿春，又被群盗所袭，只得住于江亭。只有1000余众，皆老弱之辈。时当盛暑，粮食尽绝，只剩麦30斛，分派军士，家人无食，多有饿死者。术嫌饭粗，不能下咽，乃命袍人取蜜水止渴。袍人曰：只有血水，安得蜜水？术坐于床上，大叫一声，倒于地下，吐血斗鱼而死。时建安4年6月也。后人有诗曰：汉末刀兵起四方，无端袁术太猖狂。不思累世为公乡，便欲孤身做帝王。强暴枉夸，传国喜；骄奢妄说应天祥。可思蜜水无由得，独卧空床呕血亡。袁术已死，执袁应将灵柩及妻子奔庐江来，被徐囚禁杀之。夺得玉玺，赴许都献于曹操。曹操大喜，封徐囚为高陵太守，此玉玺归操。却说玄德知袁术已丧，写表申奏朝廷，书呈曹操，令朱灵、陆昭回许都，留下军马保守徐州，一面亲自出城，招谕流散人民复业。且说朱灵、陆昭回许都见曹操，说玄德留下军马。操怒，欲斩2人。玄悦曰：全。归刘备，2人亦无奈何。操乃赦之，欲又曰：可写书与车胄就内图之。操从其计，暗使人来见车胄，传曹操军旨。胄随即请陈登商议此事。登曰：此事极易，今刘备出城招民，不日将还，将军丁命军士伏于瓮城边，只坐接他，待马到来，一刀斩之。某在城上设驻后军，大事既矣。胄从之。陈登回见父陈规，备言其事。规命登先往报之玄德。登领父命，飞马去报正营着关张，报说如此如此。原来关张先回，玄德在后。张飞听得，便要去厮杀。云长曰：他伏瓮城边待我去，必有失。我有一计，可杀车胄，乘夜半入曹军到徐州，引车胄出营，袭而杀之。非然其言，那部下军原有曹操旗号，衣甲都同。当夜3更，到城叫门，城上问是谁，众应是曹丞相差张文远的人马。报之车胄，胄即请陈登议曰：若不迎接，诚有疑；若出迎之，又恐有诈。胄乃上城回言，黑夜难以分辨，待明早相见。城下答应，只恐刘备知道，即快开门。车胄犹豫未定，城外一片声叫开门。车胄只得披挂上马，引1000军出城，好过吊桥，大叫文远何在？火光中只见云长提刀纵马直迎车胄，大叫曰：匹夫安敢怀诈，欲杀吾兄！车胄大惊，战未数合，遮拦不住，拨马便回。到吊桥边，城上陈登乱箭射下，车胄绕城而走。
云长赶来，手起一刀，砍于马下，割下首级，提回望城上，呼曰：“反贼车胄，吾已杀之，众等无罪，投降免死。”诸军倒戈投降，军民皆安。云长将胄头去迎玄德，具言车胄遇害之事，今已斩首。玄德大惊曰：“曹操若来，如之奈何？”云长曰：“弟与张飞迎之。”玄德懊悔不已，遂入徐州。百姓父老扶道而接。玄德到府寻张飞，飞已将车胄全家杀尽。玄德曰：“杀了曹操心腹之人，如何肯休？”陈登曰：“某有一计，可退曹操。正是既把孤身离虎穴，还将妙计袭狼烟。”不知陈登说出甚计来，且看下文分解。第22回，袁曹各骑马步3军，关张共擒王刘2将。却说陈登献计于玄德曰：“曹操所惧者袁绍，少虎惧冀、青、幽并诸郡，带甲100万，文官武将极多，今何不写书遣人到彼求救？”玄德曰：“少相与我未通往来，今又新破其地，安肯相助？”登曰：“此间有一人与袁绍3世通家，若得其一书至少，少必来相助。”玄德问何人？登曰：“此人乃公平日所折节敬礼者，何故忘之？”玄德蒙省曰：“莫非郑康成先生？”登笑曰：“然也。”原来郑康成名玄，好学多才，常授业于马融。融每当讲学，必设将帐，前具生徒，后陈生计，侍女环列左右。玄听讲3年，目不斜视，融甚奇之。及学成而归，融叹曰：“得我学之秘，唯郑玄一人耳。”玄家中事必具通毛诗，一必常舞玄意，玄命常贵阶前。一必细谓之曰：“胡为乎你中？”此必应声曰：“饱眼往速，逢彼之怒。”其风雅如此。桓帝朝，玄官至尚书，后因时常侍之乱，弃官归田，居于徐州。玄德在涿郡时，已曾师事之，即为徐州牧，时时造炉请教，敬礼特甚。当下玄德想出此人，大喜，便同陈登亲至郑玄家中，求其作书。玄慨然依允，写书一封，付与玄德。玄德便插孙乾星夜击往袁绍处投递。绍览毕，自忖曰：“玄德攻灭吴地，本不当相助，但众以正尚书之命，不得不往救之。”遂据文武官，商议兴兵伐曹操。谋士田丰曰：“兵起连年，百姓疲弊，仓廪无机，不可复兴大军。宜先遣人献捷天子，若不得通，乃表称曹操割我王路，然后提兵屯黎阳，更于河内增益州籍，善治军器，分遣精兵，屯扎边鄙。3年之中，大事可定也。”谋士审配曰：“不然。以明公之神武，辅何硕之强盛，兴兵讨曹贼，易如反掌，何必千言日月？”谋士举授曰：“制胜之策，不在强盛。曹操法令既行，事武精炼，比公孙瓒作受困者不同。今弃献节良策，而兴无名之兵，窃为明公不取。”谋士郭图曰：“非也，兵家曹操，岂曰无名？公正当及时早定大业。愿从正尚书之言，与刘备共仗大义，剿灭曹贼，上合天意，下合民情，实为万幸甚。”4人争论未定，绍踌躇不决。忽许攸、荀臣自外而入。绍曰：“2人多有见识，且看如何主张。”2人施礼毕，绍曰：“正尚书有书来，令我起兵助刘备攻曹操。起兵是乎？不起兵是乎？”2人齐声应曰：“明公以众克寡，以强攻弱，讨汉贼以服王室，起兵是心。”绍曰：“2人所见，正合我心。”便商议兴兵，先令孙乾回报郑玄，并约玄德准备接应，一面令审配冯骥为统军，田丰、荀臣、许攸为谋士，颜良、文丑为将军。骑马军一15万，步兵一15万，共精兵30万，望黎阳进发。分拨已定，郭图进曰：“以明公大举伐操，必须恕操之恶，持袭各郡，生罪治讨，然后名正言顺。
少从之，遂令书记陈林草席。林字孔章，素有才名，林第时为主簿。因见何进不听，复遭董卓之乱，避难冀州，少用为记事。当下令草席，原笔立就。其文曰：盖闻民主图为以治变，忠臣虑难以立权。是以有非常之人，然后有非常之事，有非常之事，然后立非常之功。夫非常者，故非常人所拟也。囊者强秦弱主，赵高执柄，专制朝权，威服有己，时人破邪，莫敢正言，终有妄疑之败，祖宗焚简，侮辱至今，永为事件。及真吕后近年，产陆专政，内兼二军，外统梁赵，善断万机，绝世省境，下临上替，海内寒心。于是将侯朱须心微愤怒，诸夷逆暴，尊立太奈，故能王道兴隆，光明显荣，此则大臣立权之明表也。司空曹操祖父中常侍腾，与左冠、徐晃并作妖孽，饕餮放横，伤化虐民。父松乞丐，西养，因赃价位，于今碾币，疏获全门，窃盗顶司，轻负重器。操焉以丑，本无意的票缴风侠，好乱乐祸。幕府董统阴阳，扫除凶逆，去欲董卓，清官暴民，于是提荐挥谷，发命东下，收罗英雄，弃侠取用。故遂与操同资合谋，授以弊师，为其鹰犬之才，爪牙可任。至乃于挑短略，轻进易退，伤夷折阴拗，左削右刃，数丧师徒。幕府折复分兵命锐，修完补给，表行东郡领滚州刺史，备以虎文，奖成威柄，既获秦师一刻之报。而操遂乘资跋扈，自行凶特，割剥源源，残贤害善。故九江太守边让，因才俊伟，天下之名，直言正色，论不阿产，伸手被萧玄之诛，妻拿受挥灭之。自是士林愤痛，民怨弥众，一夫奋弊，举州同声。故攻破于徐方，地夺于吕布，彷徨东夷，道据无所。幕府为强干弱枝之意，且不登叛人之党，故复援金换甲，席卷起征。金鼓响震，部众奔举，整其死亡之患，复其方伯之位，则幕府无得于沿土之民，而大有造于操也。后会銮驾反沛，群贼乱政，时冀州方有北鄙之景，匪黄离局，故使从事中郎徐勋就发遣操，使善修郊庙，亦为右主。操便放置，专行邪迁，当欲省境，卑武王室，拜法乱纪，坐领三台，专制朝政，爵赏犹新，行路在口，所爱光武宗，所恶灭三族，寻谈者受显诛，复议者蒙引路，百僚前口，道路以目，尚书记昭会，公卿充元品而已。故太尉杨彪典吏二司，享国即位。操因原睚眦，被以非罪绑处参并，五毒备至，处秦任特不顾宪纲。右议郎赵彦忠谏直言，亦有可纳，是以圣朝寒听，改容加袭。操欲弥夺实权，杜绝言路，善收利杀，不似报文。右梁孝王先帝母坤，焚陵尊显，桑子松伯犹疑肃公，而操率将校力士，亲临发掘，破关裸尸，掠取金宝。至今圣朝流涕，市民伤怀。操又特制发秋中郎将，摸金校尉，所过灰途，无还不漏。身处三公之位，而行盗贼之态，污国害民，毒施人鬼。加其系正惨科，科防护舍，增角冲溪，坑井塞路，举手挂网罗，动足触机线，是以滚欲有无聊之民，帝都有欲接之怨。历官宰籍，无道之臣，贪残酷烈，于操为甚。幕府方结外奸，未及整训，家畜寒荣，既可弥缝。而操豺狼野心，钱包祸谋，乃欲摧挠栋梁，孤弱汉室，除灭忠正，专为枭雄。王者伐古北征公孙瓒，强寇劫逆，俱为1年。操因其未破，因交书命，外助王师，内相演习。会其行人发怒，散逸消夷，故使锋芒错缩，绝途不果。今乃屯聚敖仓，组合为固，欲以螳螂之腹，御龙车之穗。
幕府奉汉威灵，折冲宇宙，长及100万，骁骑千群，奋中皇，欲获之势，逞良弓劲弩之势，滨州越太行。青州设计落，大军犯黄河以剿其前；荆州下晚夜而击其后。雷震虎步，并及鲁庭。若举炎火以秉飞鹏，覆沧海以握标炭，有何不灭者哉？又操军力士，其可战者皆出自幽蓟，或故营不取，咸愿旷思归，流涕北顾。其余滚欲之名，乃吕布、张扬之于众，父王破邪，全使苟从，各被创夷，人为仇敌。若回沛反卒，登高冈而击鼓吹，杨素挥以起降路，必土崩瓦解，不似血刃。方今汉室凌迟，刚为持绝，胜朝无一介之辅，古公无折冲之势，方机之内，简练之臣，皆垂头他意，莫所平视。虽有忠义之佐，挟于暴虐之臣，焉能斩其节？又操持不取精兵700，为守宫阙，外托宿卫，内实居职，据其篡逆之盟，因私而作。此乃忠臣肝脑涂地之秋，烈士立功之会，可不恤哉？操又矫命称制，遣使发兵，恐边远州郡过听给予，为众屡叛，举以丧民，为天下笑，则民者不取也。即日幽并清祭祀州并进，数到荆州，便乐建兵，与建中军协同声势。州郡各整一兵，罗络境界，举武扬威，并匡社稷，则非常之功于是乎者。其得操守者，封5000户侯，赏钱5000万。不取偏皮将效诸力将者，勿有所问。广宣恩信，颁扬抚赏，布告天下，显使之盛朝有居破之难。如律令，少览习大喜，即命使将此檄遍行州郡，并于各处关津隘口张挂。檄文传至许都，时曹操方患头风，卧病在床。左右将此檄传进，操见之，毛骨悚然，出了一身冷汗。不觉头风顿愈，从床上一跃而起，故谓曹洪曰：“此檄何人所作？”洪曰：“文士陈琳之笔。”操笑曰：“有文士者，必须以武略计之。陈琳文士虽佳，其如袁绍武略之不足何？”遂聚众谋士商议迎敌。孔融闻之，来见操曰：“袁绍势大，不可与战，只可与和。”荀彧曰：“袁绍无用之人，何必议和？”融曰：“袁绍图广民强，其部下如许攸、郭图、沈佩、冯骥，皆智谋之士；田丰、沮授，皆忠臣也。颜良、文丑、勇冠三军，其余高览、张合、淳于琼等俱是之名将，何谓绍为无用之人乎？”彧笑曰：“绍兵多而不整，田丰刚而犯上，许攸贪而不治，沈佩专而无谋，冯骥果而无用。此4人者，势不相容，必生内变。颜良、文丑，匹夫之勇，一战可擒。其余陆路等辈，纵有100万，何足道哉？”孔融默然。操大笑曰：“皆不出荀文若之料。”遂唤前军刘岱，后军王忠引军5万，打着丞相旗号，去徐州攻刘备。原来刘岱就为滚州刺史，及操取滚州，岱降于操，操用为偏将，故今差他与王忠一同领兵。操去自引大军20万，进黎阳，拒袁绍。程昱曰：“恐刘岱、王忠不称其使。”操曰：“无义之非刘备敌手，权且虚张声势，吩咐不可轻进。待我破绍，再勒兵破备。”刘岱、王忠领兵去了。曹操自引兵至黎阳，两军隔80里，各自深沟高垒，相持不战。自8月守至10月。原来许攸不乐沈佩领兵，沮授又恨绍不用其谋，各不相合，不图进取。袁绍心怀疑惑，不思进兵。操乃唤吕布手下将将臧霸把守清、徐、于禁、李典屯兵河上，曹仁总督大军屯于官渡。操自引一军进回许都。且说刘岱、王忠引军5万离徐州100里下寨。中军须打曹丞相旗号，未敢进兵，只打听河北消息。这里玄的也不知曹操虚实，未敢擅动，亦只探听河北。忽曹操差人催刘岱、王忠进战，2人在寨中商议。
代曰：丞相催促攻城，你可先去。王忠曰：丞相先插你。代曰：我是主将，如何先去？忠曰：我和你同引兵去。代曰：我与你研究，撵着的便去。王忠撵着先子，只得分一半军马来攻徐州。玄德听知军马到来，请陈登商议曰：原本初虽屯兵黎阳，奈谋臣不和，尚未进取。曹操不知在何处，闻黎阳军中无操旗号，如何这里却反有他旗号？登曰：操诡计百出，必以河北为重，亲自监督，却故意不见旗号，乃于此处虚张声势。无意操必不在此。玄德曰：两地谁可探听虚实？张飞曰：小弟愿往。玄德曰：汝为人造报，不可去。飞曰：便是有曹操也如将来。云长曰：待帝往观其动静。玄德曰：云长若去，我却放心。于是云长引3000人马出徐州来。时值初冬，阴云不和，雪花乱飘，军马皆冒雪布阵。云长奏马提刀而出，大叫王忠打话。忠出曰：丞相到此，缘何不降？云长曰：请丞相出阵，我自有话说。忠曰：丞相岂肯轻见你？云长大怒，奏马向前。王忠挺枪来迎，两马相交，云长拨马便走。王忠赶来，转过山坡，云长回马，大叫一声，舞刀直取。王忠拦截不住，吓得奏马奔逃。云长左手倒提宝刀，右手揪住王忠勒甲，阴条左密，右条脱下鞍，左格右桥，横担于马上，回本阵来。王忠军四散奔走。云长押解王忠回徐州见玄德。玄德问：你乃何人？荐居何职？敢诈称曹丞相？忠曰：焉敢有诈？奉命教我虚张声势，以为疑兵。丞相时不在此。玄德教父一服酒食，且战间下，待捉了刘岱，再作商议。云长曰：某知兄有和解之意，故生擒将来。玄德曰：吾恐翼德造报，杀了王忠，故不叫去。此等人杀之无益，留之可为解和之地。张飞曰：二哥捉了王忠，我去生擒刘岱来。玄德曰：刘岱袭为滚州刺史，虎牢法董卓时也是一镇诸侯，今日为前军，不可轻敌。飞曰：量死辈何足道哉？我也是二哥生擒将来便了。玄德曰：只恐坏了他性命，误我大事。飞曰：如杀了，我偿他命。玄德遂与军3000，飞引兵前进。却说刘岱知王忠被擒，坚守不出。张飞每日在寨前叫骂，岱听之是张飞，越不敢出。飞守了数日，见岱不出，心生一计，传令今夜二更去劫寨，日间却在帐中饮酒，诈罪寻军事罪过，打了一顿，伏在营中曰：待我今夜出兵时，将来祭旗。却按时左右纵之去。军士的偷走出营，竟往刘岱营中来报劫寨之事。刘岱见将卒身受重伤，遂听其说，须扎空寨，伏兵在外。是夜张飞却分兵3路，中间使30余人劫寨放火，却叫2路军超出他寨后，看火起为号，夹击之。二更时分，张飞自引精兵，先断刘岱后路，中路30余人抢入寨中放火。刘岱伏兵恰待杀入，张飞2路兵齐出。岱军自乱，正不知飞兵多少，各自溃散。刘岱引一队残军夺路而走，正撞见张飞，狭路相逢，急难回避，交马只一合，早被张飞生擒过去。余众皆降。飞使人先报入徐州。玄德闻之，谓云长曰：翼德自来粗莽，今亦用智，无忧矣。乃亲自出郭迎之。飞曰：哥哥道我造报，今日如何？玄德曰：不用言语相激，如何肯使计谋？飞大笑。玄德见伏刘岱过来，慌下马解其缚曰：小弟张飞误有冒渎，妄起数罪。遂迎入徐州，放出王忠，一同款待。玄德曰：前因车胄欲害备，故不得不杀之。丞相错疑被反，遣2将军前来问罪。
备受丞相大恩，正思报效，安敢反耶？二将军至许都，望善言违背分宿，备之幸也。刘岱王忠曰：申何使君不杀之恩，当于丞相处方便，以某两家劳小保使君。许恩的称谢。次日进还原领军马，送出郭外。刘岱王忠行不上10余里，一声鼓响，张飞拦路大喝曰：我哥哥特没分晓，捉魏贼将如何又放了？喝得刘岱王忠在马上发颤。张飞睁眼挺枪赶来，背后一人飞马大叫，不得无礼。视之，乃云长也。刘岱王忠方才放心。云长曰：既兄长放了，吾弟如何不遵法令？飞曰：今番放了，下次又来。云长曰：待他再来，杀之未迟。刘岱王忠连声告退曰：便丞相诛我3族，也不来了。望将军宽恕。飞曰：便是曹操自来，也杀他片甲不回。今番权且记下2颗头。刘岱王忠抱头鼠窜长，亦得回见玄德曰：曹操必然复来。孙乾谓玄德曰：徐州受敌之地，不可久居，不若分兵屯小沛，守邳城，为犄角之势，以防曹操。玄德用其言，令云长守下邳甘。糜二夫人亦于下邳安置，甘夫人乃小沛人也，糜夫人乃糜竺之妹也。孙乾、简雍、糜竺、糜芳守徐州，玄德与张飞屯小沛。刘岱王忠回见曹操，具言刘备不反之事。操怒骂：入国之徒，留你何用？喝令左右推出斩之。正是全使何堪共虎斗，鱼虾空自与龙争。不知二人性命如何，且看下文分解。第23回，糜正平裸衣骂贼，及太医下毒遭刑。却说曹操欲斩刘岱、王忠，孔融谏曰：二人本非刘备敌手，若斩之，恐失将士之心。操乃免其死，触罢绝路，欲自起兵伐玄德。孔融曰：方今隆冬甚寒，未可动兵，待来春未为晚也。可先使人招安张绣、刘表，然后再图徐州。操然其言，先遣刘烨往说张绣。夜至襄城，先见贾诩，陈说曹公胜的。诩乃刘烨于家中。次日来见张绣，说曹公遣刘烨招安之事。正议间，忽报袁绍有使至，绣命入。使者呈上书信，绣览之，亦是招安之意。诩问来使曰：近日兴兵破曹操，胜负如何？使曰：隆冬寒月，权且罢兵。今以将军与荆州刘表具有国士之风，故来相请耳。诩大笑曰：如可回见本初，道汝兄弟尚不能容，何能容天下国士乎？当面扯碎书，斥退来使。张绣曰：方今袁强曹弱，今毁书斥使，袁绍弱智，当如之何？诩曰：不如去从曹操。绣曰：吾先与操有仇，安得相容？诩曰：从操其便有3，夫曹公奉天子明诏征伐天下，其宜从义也。少强盛，我以少从之，必不以我为重。操虽弱，得我必喜，其宜从2也。曹公王霸之志，必是私怨，以明德于四海，其宜从3也。愿将军无疑焉。绣从其言，请刘烨相见。叶盛称操德，且曰：丞相若既旧怨，安肯使某来结好将军乎？绣大喜，即同贾诩等赴许都投降。绣见操，拜于阶下。操忙扶起，执其手曰：有小过失，勿记于心。遂封绣为扬武将军，封贾诩为执金吾使。操即命绣作书招安刘表。贾诩进曰：刘景升好结纳名流，今必得亦有闻名之士往说之，方可降耳。操问荀攸曰：谁人可去？攸曰：孔文举可当其任。操然之。攸出见孔融曰：丞相欲得亦有闻名之士，以备行人之选，公可当此任否？融曰：吾有祢衡，字正平，其才10倍于我。此人宜在地左右，不但可备行人而已。我当见之天子。于是遂上表奏之。其文曰：臣闻洪水横流，地思必易，旁求四方，以招贤俊。
袭世宗继统江弘基业，筹资西载，巡视享征。陛下瑞圣，纂成积蓄，遭遇厄运，劳谦日仄，惟越将神一人并出。妾见处事平原弥衡，年24，字正平，熟直贞亮，因才着落，出设一文，升堂笃凹。目所一见，折诵之口，耳所占闻，不忘于心。性与道合，思若有神。弘扬前纪，安世末世，以恒准之，诚不足怪。中国正直，志怀霜雪，见善若金，嫉恶若仇。人作抗行，始于力竭，待无以过也。治鸟累百，不如一恶。使恒历朝，必有可观。非变聘词，意气奔勇，解疑释节，临敌有余。袭贾谊求是蜀国，鬼戏单于中军欲以长音，牵制晋乐，若冠慷慨。前世美之，近日露翠，言项义用一才着拜台郎，恒以与为比。如龙跃天衢，正义云汉，扬声紫薇，垂光红霓，足以招晋蜀之多士，增四门之穆穆。君天广乐，必其力之官；地势王居，必续非常之宝。汝恒等辈不可多得。基础扬阿至妙之容，长记者之所贪，非兔尧礼绝足奔放，良乐之所及也。臣等区区，敢不以闻？生下笃慎取士，必须效事。其令恒以贺衣召见，如无可观辩，臣等受面期之罪。毕览表以复曹操，操遂使人召恒至，礼毕，操不命坐。弥衡仰天叹曰：天地虽阔，何无一人也？操曰：吾手下有数十人，皆当世英雄，何谓无人？衡曰：愿闻。操曰：荀彧、荀攸、郭嘉、程昱，跻身致远，虽萧何、陈平不及也。张辽、陈疑问三，许褚、乐进、李典，勇不可当，虽岑彭、马虎不及也。吕虔、满宠为从事，于禁、徐晃为先锋。夏侯惇，天下奇才，曹子孝，世间福将，安得无人？恒笑曰：公言差矣。此等人物，吾尽视之。荀彧可使吊丧问疾，荀攸可使看坟守墓，程昱可使关门闭户，郭嘉可使白词念赋，张辽可使击鼓鸣金，许褚可使牧牛放马，乐进可使曲状读诏，李典可使传书送檄，吕虔可使磨刀铸剑，满宠可使饮酒食糟，于禁可使覆板筑墙，徐晃可使屠猪杀狗。夏侯惇称为宛体将军，曹子孝呼为要前太守，其余皆是衣架、饭囊、酒桶、乳带耳。操怒曰：汝有何能？恒曰：天文地理，无一不通；三教九流，无一不晓。上可以治君为尧、舜，下可以配得于孔、颜。其与俗子共论乎？时只有张辽在侧，掣剑欲斩之。操曰：吾正少一鼓励，早晚朝贺宴享，可令弥衡充此职。恒不推辞，应声而去。辽曰：此人出言不逊，何不杀之？操曰：此人素有虚名，远近所闻。今日杀之，天下必谓我不能容物，彼自以为能，故令为鼓励以入之。来日，操于省厅上大宴宾客，今鼓使倭鼓。旧例云：倭鼓必换新衣。恒穿旧衣而入，遂击鼓围于杨三窝，音节殊妙，渊渊有金石声。坐客听之，莫不慷慨流涕。左右喝曰：何不更衣？恒当面脱下旧破衣服，裸体而立，浑身尽露。坐客皆掩面。恒乃徐徐着裤，颜色不变。操斥曰：庙堂之上，何太无礼？恒曰：欺君罔上，乃谓无礼。无录父母之行，以显清白之体耳。操曰：汝为清白，谁为污浊？恒曰：汝不是咸鱼，是眼拙也不读诗书，是口拙也不纳忠言，是耳拙也不通古今，是身拙也不容诸侯，是腹拙也常怀篡逆，是心拙也。吾乃天下名士，用为鼓励，是由阳或轻重泥，脏仓毁孟子耳。欲成霸王之业，而如此轻人耶？时孔融在座，恐操杀恒，乃从容进曰：弥衡最同须弥不足发明王之梦。操指恒而言曰：令汝往荆州为使。如刘表来将，便用汝做公卿。
恒不肯往，操备马3匹，令2人扶辖而行，却叫手下文武整酒于东门外送之。荀彧曰：如糜恒来，不可起身。恒至，下马入见，众皆端坐。恒放声大哭。荀彧问曰：何为而哭？恒曰：行于死救之中，如何不哭？众皆曰：吾等是死尸，汝乃无头狂鬼耳。恒曰：吾乃汉朝之臣，不做曹瞒之党，安得无头？众欲杀之，苟欲及止之曰：亮属雀之辈，何足污刀？恒曰：吾乃属雀，尚有人性，汝等只可谓之果虫。众恨而散。恒至荆州，见刘表毕，虽送得10鸡凤。表不喜，令去江夏见皇祖。或问表曰：糜恒戏谑主公，何不杀之？表曰：糜恒数入曹操，操不杀者，恐世人望，故令作使于我，欲借我手杀之，使我受害贤之名也。吾今遣去见皇祖，使曹操知我有事。众皆称善。时袁绍亦遣使至，表问众谋士曰：原本初诱遣使来，曹孟德诱插糜恒在此，当从何变？从事中郎将韩松进曰：今两雄相持，将军若欲有为，乘此破敌可也。如其不然，将择其善者而从之。今曹操善能用兵，贤俊多归，其势必先取袁绍，然后移兵向江东，恐将军不能御，莫若举荆州以复操，操必重待将军矣。表曰：如且去许都，观其动静，再作商议。松曰：君臣各有定分。松今是将军，虽赴汤蹈火，亦为所命。将军若能上顺天子，下从曹公，使松可也。如迟疑未定，松到京师，天子赐松一官，则松为天子之臣，不得复为将军死矣。表曰：如且先往观之，吾别有主意。松辞表到许都见操，操遂拜松为侍中，领零陵太守。荀彧曰：韩松来观动静，未有为公，众加此职。糜恒又无英号，丞相遣而不问，何也？操曰：糜恒入吴太甚，故借刘表手杀之，何必再问？遂遣韩松回荆州说刘表。松回见表，称颂朝廷圣德，劝表遣子入仕。表大怒曰：汝怀二心耶？欲斩之。松大叫曰：将军负松，松不负将军。蒯良曰：松未去之前，先有此言矣。刘表遂赦之。人报皇祖斩了糜恒，表问其故。对曰：皇祖与糜恒共饮，皆醉。祖问恒曰：君在许都有何人物？恒曰：大儿孔文举，小儿杨德祖，除此2人，别无人物。祖曰：似我何如？恒曰：汝寺庙中之神，虽受祭祀，恨无灵验。祖大怒曰：如以我为土木偶人耶？遂斩之。恒至死骂不绝口。刘表闻恒死，亦嗟压不已，令葬于鹦鹉洲边。后人有诗叹曰：皇祖才非长者愁，糜恒丧守此江头。今来鹦鹉洲边过，唯有无情碧水流。却说曹操知糜恒受害，笑曰：斧如蛇剑，反自杀矣。因不见刘表来将，便欲兴兵问罪。荀彧谏曰：袁绍未平，刘备未灭，而欲用兵将汉，是有舍心腹而不守足也。可先灭袁绍，后灭刘备，将汉可一扫而平矣。操从之。且说董承自刘玄德去后，日夜与王子服等商议，无计可施。建安5年，元旦朝贺，见曹操骄横愈甚，感愤成疾。帝知国就染病，令隋朝太医前去医治。此医乃洛阳人，姓吉，名泰，自称平，人皆呼为吉平，当时名医也。平到董承府用药调治，但系不离，常见董承长吁短叹，不敢动问。时值元宵，吉平辞去，承留住，2人共饮。饮至更余，承觉困倦，就合衣而睡。忽报王子服等4人至，承出皆入。服曰：大事协矣。承曰：愿闻其说。服曰：刘表结连袁绍，起兵50万，共分10路杀来。
马腾节连韩遂起西凉军72万，从北杀来。曹操尽其许昌兵马，分头迎敌，城中空虚。若聚5家同仆，可得1000余人。乘今夜府中大宴，庆赏元宵，将府围住，突入杀之，不可失此机会。成大喜，随即唤家奴个人收拾兵器，自己披挂绰枪上马，约会都在内门前相会，同时进兵。夜至2鼓，众兵皆到。董承手提宝剑，徒步直入，见操设宴后堂，大叫操贼休走！一剑剁去，随手而倒。霎时觉来，乃南柯一梦，口中犹骂操贼不止。吉平向前叫曰：“汝欲害曹公乎？”诚惊惧不能答。吉平曰：“国舅休慌，某虽一人，未尝忘汉。某连日见国舅嗟叹，不敢动问。恰才梦中之言，以见真情。信勿相瞒，倘有用某之处，虽灭9族，亦无后悔。”诚掩面而哭曰：“只恐汝非真心。”平遂咬下一指为是。诚乃取出衣带诏，令平视之，且曰：“今之谋望不成者，乃刘玄的、马腾各自去了，无计可施，因此感而成疾。”平曰：“不消诸公用心，操贼性命只在某手中。”诚问其故，平曰：“操常患头风，痛入骨髓，才一举发，便召某医治。如早晚有诏只用1服毒药，必然死矣，何必举刀兵乎？”诚曰：“若得如此，旧汉朝社稷者皆赖君也。”时吉平辞归，诚心中暗喜，步入后堂，忽见家奴秦庆同同侍妾云英在暗处私语。诚大怒，唤左右桌下，欲杀之。夫人劝免其死，个人杖40，将庆同锁于冷房。庆同怀恨，营夜将铁锁扭断，跳墙而出，进入曹操府中，告有机密事。操唤入密室问之，庆同云：“王子服、吴子兰、仲吉、吴硕、马腾5人在家主府中商议机密，必然是谋丞相。家主将出白卷一段，不知写着甚的。近日吉平遥指为是，我也曾见。”曹操藏匿庆同于府中，董承只道逃往他方向去了，也不追寻。次日，曹操诈患头风，召吉平用药。平自思曰：“此贼何休？暗藏毒药入府。”操卧于床上，令平下药。平曰：“此病可一服即愈。”叫取药罐，当面煎之。药已半干，平已按下毒药，亲自送上。操知有毒，故意迟延不服。平曰：“乘热服之，少汗即愈。”操启曰：“汝既读儒书，必知礼义。君有疾饮药，臣先尝之；父有疾饮药，子先尝之。汝为我心腹之人，何不先尝而后进？”平曰：“药以治病，何用人尝？”平知事已泄，纵步向前，扯住操耳而灌之。操推药泼地，砖皆迸裂。操谓吉言，左右已将吉平直下。操曰：“吾岂有疾，特视汝耳。如果有害我之心，遂唤20个精壮狱卒，执平至后园拷问。”操坐于庭上，将吉平扶倒于地。吉平面不改容，略无惧却。操笑曰：“谅汝是个医人，安敢下毒害我？必有人唆使你来。你说出那人，我便饶你。”平斥之曰：“汝乃欺君罔上之贼，天下皆欲杀汝，岂独我乎？”操再三磨问。平怒曰：“我自欲杀汝，安有人使我来？今事不成，唯死而已。”操怒，叫狱卒痛打，打到2个时辰，皮开肉裂，血流满街。操恐打死，无可对证，经狱卒揪去禁处，权且将袭。传令次日设宴，请众大臣饮酒，唯董承托病不来。王子服等皆恐操生疑，只得拒之。操于后堂设席，酒行数巡，曰：“言中无可为乐，我有1人可为众官行酒。”叫20个狱卒与吴迁来。须臾，只见一长枷盯着吉平，拖至阶下。操曰：“众官不知，此人连结恶党，欲反背朝廷，谋害曹某。今日天败，请听口词。”操叫先打一顿，昏厥于地，以水喷面。
吉平苏醒，瞠目切齿而骂曰：“操贼！不杀我，更待何时？”操曰：“同谋者先有6人，与汝共7人耶？”平只是大骂。王子服等4人面面相觑，如坐针毡。操叫一面打，一面喷。平并无求饶之意。操见不招，且叫迁去。众官席散，操只留王子服等4人夜宴。4人魂不附体，只得留待。操曰：“本不相留，争奈有事相问。汝4人不知与董承商议何事？”子服曰：“并未商议甚事。”操曰：“白卷中写着何事？”子服等皆隐晦。操唤出庆童对证。子服曰：“汝于何处见来？”庆童曰：“你回避了众人，6人在一处画字，如何来的？”子服曰：“此贼与国舅侍妾通奸，被责屋主不可听也。”操曰：“吉平下毒，非董承所使而谁？”子服等皆言不知。操曰：“今晚自首，尚有可恕；若待事发，其实难容。”子服等皆言并无此事。操斥左右将4人拿住监禁。次日，带领众人进投董承家探病。承只得出营。操曰：“缘何夜来不赴宴？”承曰：“为疾未全，不敢轻出。”操曰：“此事忧国家病耳。”承愕然。操曰：“国舅知吉平是乎？”承曰：“不知。”操冷笑曰：“国舅如何不知？唤左右，牵来与国舅起病。”承举措无地。去20狱卒推吉平至阶下。吉平大骂曹操逆贼。操只谓承曰：“此人曾攀下王子服等4人，无以拿下廷尉。尚有1人未曾捉获。因问平曰：‘谁使汝来要我？可速招出。’平曰：‘天使我来杀逆贼。’操怒叫打，身上无容刑之处。承在座观之，心如刀割。操又问平曰：‘你原有10指，今如何只有9指？’平曰：‘矫以为是，是杀国贼。’操叫取刀来，就阶下截去其9指，曰：‘一发截了，教你为是。’平曰：‘上有口可以吞贼，有舌可以骂贼。’操令割其舌。平曰：‘且勿动手，吾今行不过，只得攻招，可是无服。’操曰：‘是之何爱？’遂命解其服。平起身望缺拜曰：‘臣不能为国家除贼。’乃天数也。败毕，撞阶而死。操令分其肢体号令。时建安5年正月也。史官有诗曰：“汉朝无起色，一国有称平。历世除奸党，捐躯报圣明。极行辞欲裂，惨死气如生。10指邻里处，千秋养一名。”操见吉平已死，叫左右牵过秦庆童至面前。操曰：“国舅认得此人否？”承大怒曰：“陶奴在此，即当诛之。”操曰：“他首告谋反，今来对证，谁敢诛之？”承曰：“丞相何故听陶奴一面之说？”操曰：“王子服等无以情下，皆昭正明白，汝上抵赖乎？”即唤左右拿下，命从人直入董承卧房内，搜出衣带诏并义状。操看了，笑曰：“鼠辈安敢如此？”遂命将董承全家良贱尽皆监禁，休教走脱一个。操回府以诏状示众谋士商议，要废献帝，更立新君。正是数行单赵成虚妄，一纸盟书惹祸殃。未知献帝性命如何，且看下文分解。第24回，国贼行凶杀贵妃，